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哈，假设三角形 ABC 啊，跟三角形 DF， 如果呢 AB 啊哈，啊跟这个 DF，AB 等于 DF 啊，然后呢这个角 B 等于角 D， 角 B 等于角 D 啊哈，然后 BC 呢等于多少？等于 DE 啊，且哈角 A。这个是等于五 x 加30度，然后角 B 这是四 x 加12度，再来角 C 啊，这是三 x 减6度。好，然后 EF 呢等于六根号三，这个是六根号三。BC 等于12，这是12了、好，那折角 E 等于多少？我们看到这是12的话，这也是12。啊，角 D 的对边6根号3，就等于角 B 的对边了、这也是6根号3。好，6根号3。好，那么它问呢，角 E 等于多少？我们看到这三个角加起来是180，这个加这个是9 12 12x。啊，这个加起来是多少？42嘛，减6，这个多少？6 36，加上36啊，这等于180。好，那我给它除以12，这是3，12的话，12 5，刚好 x 等于多少呢？15减3是12。好，那他现在问角一了啊，角一等于多少呢？角一是这个对边的角，角一就等于角 C 啊，等于多少呢？3乘以多少 ？x 是12嘛，减6 ，36减6是30，所以这个是等于30度。那这个也是30度了。好，然后角 F 呢？角 F 是12的对边，角 F 就等于角 A 了，角 A 嘛，等于 5x，x 是12，乘起来60，加30，这个是等于多少？90度了。好，这直角。角 A 是直角，角 A 的话呢是这个边的对角，这个是直角，这是90度了，90度。好，那我现在他们说哈，那角 D 呢？90度、30度，所以这是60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那个 AB 哈 ，AB 这个长度就等于 DF 了。好，那我们看到这个是30度嘛，所以这一比2比根号3了，这个是6了 ，DF 是6，好 ，DF 是6 ，DF 的话跟 AB 一样，好 ，AB 的话哈，等于 DF， 啊等于6了，好，因为这是30、60、90那个三角形嘛，所以是一比2比根号3。它、是12嘛，这1比2嘛，所以这不是 6， 所以呢 DF 是等于 6， AB 也是等于 6， 两个一样。